牛吗？不是我的，就这个。叫这都明。就这名，就这个是吧？开门了，过来。那不管走，那小开。那个我烧坏了。我死了。好了。好了，修得好。你这里做啥了？也是挣下去。看你看这里整啥？应该有螺丝呀？不应该啊，这东西。这个是螺丝不？不是。这个它应该扣开了吧？手摸有点有黑的。有黑，扣不应该这样扣呀。估计跟这个给你弄不了了，这个第一回碰见这样的，修那么多这个电饭煲都没见过这样的。不管，待会儿还把它给你再撬毁了，搁在这边了。你有这个开关不嘛？要会还不知道里头是啥问题嘞？就是这个里头要会是啥情况还不知道嘞。待会儿敲的一块一块的。不通电是吧？不错，还不明。给你换个座吧，我看看给你单独换这个也管用不？只要管用的话就中，看它通用不？它通用的话有黑，小的不通用再换一套。那还有点通呢这。咦，锅底都烂了，它不来都用不上去了。这锅底都烂了，它这个支撑不起来了，这个支撑不起来了，它都管用了，那不管了，那不中了的。那锅底里头那是煮饭的都流里头了。哟。这从有大红头一种的。不是。来吧，充电器。那锅底也够了，它支撑不住了。以后煮饭的时候里头摆东西啊。充电器带着没有？等会儿打开看看哈。能充电吗？充电显示不？可以吗？那不把充电器一块拿过来了？那在包里。这铝瓦推子你也管修开啊？管修，光修小东西，光修你店里不想修的东西。铝瓦是？管修。好了，回家都管用。你搁家试的充电也没反应，灯也不亮。咦，是黑了，烧了里头。咦，那这是里头炸了。你用错充电器了吧？那就不管修了，里头都炸了。你应该是用错充电器了，你应该拿着那个直接充那个220的了。这里面这个板炸了，不管修了的。你这个还给你装起来咋说？没有吗？那啊。啊？你弄了呗？你的卡我给你搁这了哈。哎呀，60块结果用。这个没问题啊。这个给点断了。你这个按键有啥用没？这个按键？这个是啥按键的？这个是弄啥用的？这不显字了。管用。管用就是它是弄啥用的呀？这个？这暂停播放。那你这个它这个断了，我给你粘一下看粘住了不？这个咋着嘞？啥问题啊？一会儿中间一会儿不中间。中间一会儿不中间。不是电池的字，稍等一会儿吧，把它这个给它整好，充电啥都正常是吧？正常。关。这些看，这搁这一个人跟这溜了。你弄好点了，稍等一下哈。只能这个样了，比家长好点。因为呢，想弄的跟这个一般屏的话不管，因为呢它那个它里头是给点上一体的，它断了，我要是拿胶给它粘的，只能这样了。这个喇叭也给你粘住哈。来，好了，你修得好。不要，免费的给你。该给了。该出来了，别给里头了。这个把这得撬开不动。出来吧。这哪个是播放的？这个就是播放。不是点它光跑这个的。
有磁盘，你这卡是不是坏了？我的 U 盘是没问题。这个是到6头断的。有吗？没得了，我先用我的给你试一下，有是吧？这个也是个显卡的。你这卡堵起来了。我就管做这一块电池位，你就给我加一块电池。你看看哈，你这有啊，3节啊，不管多少价。你说你。好了，就这简单。哎，一弄都好了。给他2块5，咱能买点火壶。没事，不要钱，免费的。他下回头还来这修，这点不用太多好吧？哟，电机不过了，充啊，连接器过了，连接器，换个连接器。我要换了。有气的很呢。好了，还有车，那意思多好。这节我开过。这一个。小的很了。好点的呢。我这个6000瓦的。关了。好吗？好了，换随便整。里头连接器坏了，这回得先用了，这就没啥问题了。这是做的事儿，我也不知道换它不烧了。不通电了是吧？哎。看看哈。你看是咋回事？应该是做的事儿，是糊的事儿，我也不知道。看你俩的。打开看看，不通。这个座坏了，换一套座都过来。这个不用换这个芯儿都过了。换。没拿。下手拿了再。下回来就来过来的。下回换来是不转圈的咋说呢？不是不转圈，它带动不起来，有的多大不都起来了。那你拿过来看看吧，那个。这不是夹的。我是摘来的。好了，修得好。只要反正时间长了，这会儿没电了。当时不用的是用的啥不用的？有的明，有的不明。这个充电的。这充电就不有反应啊？有啊。一会儿明，一会儿不明。打开看看，能修不？这个就不管了，电瓶不管了，其他是没有啥毛病了。我先测试一下，要是大概也判断是这样子的，测试一下。好了，直接做4个，也容量大。容量大的话，你充一回电那就用好几天。这一整又可以用好几年。但是千万要记得，特别是它过水，特别是它这个饿着了，饿着了就是别忘了充电喽。哎。它是上这个充电器关充。但是它影响不影响。好了。这个总开关不用的话，给它一关，设计的非常到位。这个比较人性化，打开这交给它这玩意儿，这个线头不会断了。电脑关了，那装有人你丢我。大一点，别在它掉喽。这接起晃动晃不动，你干透了，干透了就关了。
红灯了，哎，这个也红灯了。咦，这设计的好着嘞，两用。充电的时候这个得别开哈，哎，一定要记住别开。有的开的话，容易这个板坏，回去充就过了。回去一直充了它自己变灯了，然后就过了。好了，你修得好。就是开关不来讲起了，忘开关是吧？啊。也不亮啊，这断接着了不亮了，充电器也没带，这咋给你试？还没点充电器给你试，跟这一样的开关还没有了。只有别的一种的那种开关，我让你看一下吧哈，只有这种开关，没有这样的。那能明吗？明它肯定是可以明的呀。那也这两个吧？这两个只有这样的，关那儿的吧？这个应该有一个是爆闪的吧？啊，你戴那个是望远镜的。不是，相机。这个要是啥问题啊？它一明灯，它就是不烧黑了。我可能是里头加的圈坏了，我先给你看。一般这种要一直明灯的话，不加热，都是里头那个啥坏了，那种坏的可能性比较大。这烧黑了。它亮灯，它不烧黑了。就是这坏了。这没法烧了吧？这弄不上，看不上。那这明都报废了。烧的多了，水都漏到里头了。这矿灯不明，知道吧？管一修就好了。这盲电它也不明。管修，应该里头电池坏了。你这再回去充电，里头没电。来让是开哈。来让是关，你这没电，这咋给你试啊？这你要带着充电器好了，带充电器能试一下。明了，明是咋样的明？一直才明嘞。回家充电吧。充电的时候可不能开哈。充电不能开。对，那电压不一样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回家充电吧。对啊。没事。走了哈。好，下班喽。今天。